主料，包菜半只，辅料油盐葱，准备时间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十分钟内，把包菜切条，把锅烧热，加入油，加入葱爆香，加入包菜翻炒，烧煮一会，装入盆中。烹饪技巧，切开的卷心菜容易从刀口处变质，所以最好买完整的卷心菜，从外层按顺序食用，会保存很长时间。用刀从卷心菜的根部至菜心斜切，可以很容易的剥掉外皮。为防止卷心菜干燥变质，可以用保鲜膜包好，放入冰箱冷藏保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